我就是陷阱，生命无不终结于死亡，好比光线无不消逝于黑暗。 协议中没有慈悲这个条目。他不躲了就死了。白空线，这里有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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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别，这里有，这里有。 抓！好抓！他们的错误会导致他们的覆灭。 我操！点燃连提狗现在的上单，有些上单我就不说了，整天就带个点燃一直叫人，一点技术含量都没有，好恶心呐、啊，兄弟们！现在的上单有点恶心了，对吧？这一直他妈的带个点燃，真恶心。那怎么办？他选个这个东西后手选，那我能怎么办？对吧？ 而且再说了，那没办法，他自己欠抓，自己喜欢出来，这东西就是怕抓。就感觉我可以主义，主义我踹死他啊！圆雀到后面更新抓人够，圆雀好像后面，他只要那个。 复仇也是一场交易，价码就是你的灵魂。人人有自己的位置，忘乎所以。在 Q 中。 哎呦 ，nice， 好抓，反正我就控，买个鞋，然后带个行进速率，就你一上来我就。 空了，为仆则忠，为主则殆，这便是道德。只有懦夫才会逃跑，暴力是了结的手段。
他在里面不出来有点烦，7分34，闪现好。 校园网有问题。 这都敢来抓，没扫到他，可惜，扫到他能踢太久。 下路好像挺难受，感觉青钢你先做 CD 鞋还挺好用的，不过就是会有点脆，等到后面就是浪费时间。杀了电耗子还能吃2层塔。 去打架了，算了。
Nice。 哎呀，坏了这！哎呀，完，岩雀有点小失误，我们下路没来一开始。A 下，哎呦 ，ADC 应该 A 下的。AD A 下就能那个。他回头 A 相当于不用死，还行，我才430。妈逼，这凯南就铁心跟我混，就混是吧？怕死是吧？哇操，这样子抓的。也许已经掠过了自己。我还没犯过错。全力的维持必须不计代价。机会只会眷顾。出问题了呀！这就有点难玩了呀，这就有一点点。这队友好像不太行，算了，我去帮他们杀人。黑暗给光明以身。你别死了就投降啊。哪有这样子玩，一直给机会。
遇到公子哥，下路是真的烦。队友不帮他，他就开始了，打字什么的，他妈就投降。不打架了，不打架赢不了。 血手没什么用，那东西额外生命值不高，你出了一点用都没有，扛也扛不住，不出抗性算了。等待会带来收获，结果意味着一切。我失去耐心了。 它是个3000块的装备，但是没什么用。它贵，你3000块的装备买出来没什么用，而且一个巨蛇还削，本来这个东西属性就不高，你还被巨蛇削，我操，你这没补刀，我已经接受不了。别人要是出个巨蛇削你一半，对吧？他出个影焰什么的，你给人家加伤害。 完全没必要。双方是一个人最上，我来抓你。野心需要适时的约束。凯南这东西确实挺难杀的，没办法，他这英雄就这样。 撞一下！我操！他就出了个金身，啥也不出。
卡米尔的 R 有格温的 W， 那我不知道，那格温完全没有必要做出来。精准很喜欢被脚踩的感觉吧，拿脚踩你们，狠狠的羞辱你们。金钱总是万能，金钱总是万能，买个补。金刚眼 Q 真实伤害还行，满级就百分之百，他好像是按等级吧，90%，等级越高真实伤害越高，92，修具9没必要。买个表打团。这个用了就还好。吓了，把这个给他吓出来。表就结束了，这不就赢了吗？真是有什么好吵的？这不就赢了吗？这有什么好吵的？哎，真挺烦的，有的时候就一两波就吵起来。